时间太短了，要是读个 research 什么的好，就时间可能会长一点，然后觉得会更加珍惜和好好利用这段时光。因为觉得天哪，学生证一年就到期了，然后之后你毕卡都不能进图书馆，然后不能进苹果吧。然后我觉得可能之前就是没有特别大的感觉，就觉得啊，我蛮享受这样的日子的，我可能流连在其中。然后直到就是我们的博学花姐有一个非常漂亮的视频，当那个一做出来的时候，就觉得天哪，我马上要毕业了。然后大家才觉得好像时光真的太短暂了。有啊有啊有啊，就像这两天很明显，前两天我们寝室还房间还有四个人，昨天晚上就我一个，然后今天到目前为止还是只有我一个人，就一下子感觉整个房间就散掉了。我之前就已经有了，就觉得那天是考完什么试吧，然后后来猴哥说就在一块去了一趟中环那边吃东西，竟然在那边吃东西，后来猴哥直接就说那个估计就最后一次见面。我本来还觉得说不会难过的，因为毕竟就一年的感情没有很深，然后来突然觉得哎呀还是酸溜溜的，就有点儿，就是从周一开始大家就其实没有什么机会再见面了。我觉得这个应该比大学的更容易什么一转身就是错过了一辈子那种感觉。其实关于未来我都不知道我以后会在哪里，我是想在香港，我是在想在香港待个一两年再回去，然后但是你要真要在香港工作会觉得很辛苦，回家都没有饭吃的，就真的就回到家就家里打开门就只有自己一个人，然后可能累得半死的回来还要得自己做饭吃啊，或者是随便外面随便吃一点。我觉得这样的生活质量不太高，而且容易会产生疲倦感。想留在香港啊，毕竟都来了嘛，然后想摆脱一下中国大 party 的统治。我想发展中国大 party 在香港的力量，所以留在香港。Oh my god， 原来是你，我打倒的就是你。我觉得我现在是基本上下了决心要待在一个城市。对啊，我觉得就是不要给自己找后路，然后香港这个城市应该还是有给我们路去发展的。暂时会在香港吧，做广告啊。苦逼的广告哟。5年之后肯定结婚了。就是其实很多人都不会清楚自己3年以后或者5年以后到底想要怎样的生活，可能一开始来之前会想过这个问题啊，就说既然来了香港就一直待香港呗，然后可能很多来香港读书的都是抱着说哦我想留下来的这种心态，然后那如果留下来的话，你既然都已经留下来工作了，那肯定是说越久越好，可能拿到永久啊，或者是在这边积累一下工作经验啊之类的。大部分的人一开始都是这样想的吧，但是慢慢的就是这边找工作也蛮难啊，然后可能内地会有更好的一些机会啊之类的，所以要说一开始的想法的话肯定就是说留香港，但现在可能就还会有很多其他的因素要考虑。五年的话对于女生来说，5年肯定已经结婚生孩子了，然后事业已经稳定，知道自己以后要做什么，知道自己现在做的怎么样，以后的方向是什么，并且有了一定的经济基础，不会再像现在这样想买，就是经济还不能独立，我特别讨厌经济不能独立这样一种感觉。5年以后我觉得如果顺利的话，在香港就说不上有一套房子吧，但是我们两个起码有自己稳定的工作，我觉得5年之后肯定是还在一起，但结了婚没有吧，这得看我们的。讨厌，他想吃三毛饭，要说5年之内肯定娶我。不是，我说结了婚没有吧，这是不容置疑的，不容置疑的，对，不容置疑的。讨厌。我没有说没有啊，5年，等一下我想，5年之后肯定结了啦。可以啊，你刚刚又不说。不是，我刚刚没有想到5年之后什么概念，你知道吗？5年以后，我只是想养一只自己小狗狗，然后可以他来负责喂东西、喂吃的，然后擦尿、擦屎，我来出去遛弯。叫鲍比，想好名字。他每天。
有时候可能遛一下孩子。五年以后啊，我希望我在北京，然后开个公司，然后请斌哥当免费的 law consulting， 然后请琵琶嫂做我们的 project manager， 可能会生个孩子，但是还没有计划好。而且呢，我好希望他去海航呀，我打折的机票。然后我们班的女生，我觉得基本上就应该就北京比较多，然后可能腾讯人会比较多，然后谷歌也可能会有人，百度也不少，对，然后像 IBM 啊 Microsoft 啊也会，应该也会有人过去。哎，我刚才想说五年以后，我希望郑中五年以后这顺利毕业嘛。他的妹子很可能也是学医的，我觉得他10年以内肯定能找着。